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周五的 CIIX 美洲华尔街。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在三月初的时候呢，整个市场出现了比较大的一个跌幅。我们也可以看到就是像这个生化股板块啊，从高位向下调整了接近20%，以 Facebook 带头的 social media 像 Twitter、 Facebook 啊，包括周四上市的中国的新浪微博啊等等，这些股票呢都出现了，应该说社交类板块呢出现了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跌幅。但是呢本周这个股市呢出现了一个强劲的一个反弹，股指呢连续上涨两天，特别是在耶伦主席说美联储将会继续支持美国经济的发展，同时雅虎业绩啊，这个 Wells Fargo 的业绩等等，这些公司的业绩都还不错，造成了市场呢出现了一个强劲的反弹。好，我们首先呢来回顾一下本周市场的行情，我们请来我们这个特约记者，在纽交所的每天的报道，从上周五一直到本周三，整个的市场的一个走势的回顾。好，谢谢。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美股收盘节目，我是陈倩。今天是纽约时间2014年4月11号，下面来关注一下周五全天的美股走势。在周四，我们看到美股市又受到了洗劫式下跌的盘面形势。由于科技股和生物科技板块正在经历很多专家们所说的挤泡沫的调整阶段，我们看到纳斯达克的生物科技指数跌幅达到了5.6%，而纳指的跌幅也是创下了2011年11月份以来的最大单日跌幅，回吐出了今年的所有涨幅。而今天公布的经济数据方面的消息，我们来关注一下。首先，在早盘的时候，美国劳工部是公布了3月份美国生产者价格指数 PPI 是有着9个月以来的最大攀升涨幅，而密西根美国消费者信心读数在4月份攀升到了82.6，好于预期的80.0的读数，也是到了9个月以来的最高点位。回到今天美股盘面上，今天周五交易量情况上，纽约交易所换手为5.18亿，纳斯达克交易所换手为18.89亿。现在来看看三大股指的收盘点位。道指收于16026.75点，下跌143.47点，跌幅达到0.89%。标准普尔500指数下跌17.39点，跌幅达到0.95%，收于1815.69点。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下跌幅度达到了1.34%，下跌54.37点，收于3999.73点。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最新一期的美股收盘节目，我是贝赞宁。今天是纽约时间2014年4月14号，星期一。下面我们来关注一下今天大盘的具体情况。美国股市在周五收低后，今天全面反弹，开盘上扬，扭转了上周的低迷局势。三大股指午后均高位震荡，但尾盘时有所下滑，道指和标普500指数出现波动。上周受压严重的科技板块今天早些时候领涨大盘，但尾盘时纳指曾一度转跌，直到临近收盘时才努力再度转升。周一最新出炉的花旗财报和强劲的零售销售数据提振了市场人气和投资人信心。交易量上，纽交所周四交易量换手为4.34亿，纳斯达克周四交易量换手为15.1亿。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三大股指的具体收盘点位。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今天上涨146.49点，报收16173.24点，涨幅0.91%。标普500指数今天上涨14.92点，报收1830.61点，涨幅0.82%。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今天上涨22.96点，报收4022.69点，涨幅0.5%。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美股收盘节目，我是王丹薇。今天是2014年4月15日，一起来关注一下美股在周二的全天走势。今天美股在尾盘之际呢，虽然三大指数都有所上扬，但是午盘之后却曾经出现小幅的跳水。主要原因呢是彭博社的消息表示，乌克兰方面称俄罗斯军队已经侵入该国的东部地区，这使得市场认为乌克兰的局势再次升级，使得恐慌的情绪弥漫市场。不管怎样，我们看到三大指数在今天收盘的时候还呈现出集体上扬的状态。另外，我们看
下美国的住宅建筑商联合会 NAHB 报告称，在四月份的美国房地产商的信心指数上升至了47，但是仍然低于50这个此前的预估指数。下面来看一下三大指数今天收盘时候的具体点位。道指目前报的是16262.50点，上升了89.26点；标准普尔报的是1842.98点，上升了12.37点；而纳斯达克指数报4034.16点，上升了11.47点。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美股收盘节目，我是王丹薇。今天是2014年4月16日，一起来关注一下美股在周三的全天走势。美股周三今天还是继续前两个交易日的上扬趋势，今天是继续高收。在盘面方面，我们看见道琼斯方面上的 Visa 信用卡公司领涨，在道指30成分股中有27家公司的股票都是有所上扬。标准普尔的板块方面，消费者非必需品板块、消费者必需品板块、工业板块、能源板块以及原材料板块有所上扬，但是金融科技以及这个医疗保险和公共事业板块有所下降。说到科技板块上呢，虽然整个板块是有所小幅下降，但是热门股票雅虎公司却是大幅上涨。雅虎公司的上涨主要是得益于旗下阿里巴巴公司的销售量是继续的走扬，雅虎公司目前至少拥有阿里巴巴公司24%的股份。另外在金融板块上，我们看到美国银行交易代码为 BAC， 这家公司的股价有所下跌。美国银行公布了财报，显示出每股亏损了5美分。同时呢，在这一财季，美国银行有1笔60亿美元的法律事务的开支。好的，截止到今天收盘，我们看一下三大指数的具体表现。道指目前报的是16424.85点，上升了162.29点；标准普尔报1862.31点，上升了19.33点；而纳斯达克目前报的是4086.23点，上升了52.02点。好的，欢迎回来。那么我们可以看到本周的这个指数来看啊，我跟大家详细分析一下啊，本周的标普来看的话，我们还是在一个上升的一个通道，这说明大量的资金呢正在涌向这个蓝筹股啊。虽然这个纳斯达克本周呢啊近期呢从三月份以来啊都出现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向下调整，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包括中概股啊、纳斯达克啊等等这些板块做出一些回落，但是蓝筹股呢依然受到投资者的追捧。为什么呢？因为投资者更注重这个价值的发现，比如说像英特尔公司啊，它在这个纳斯达克整体下跌的情况下，不但不是创出新低，而是创出一个新的一个高点。像很多蓝筹股 Caterpillar 等等，这些都是非常值得投资人关注的。相对于比较有泡沫化倾向的纳斯达克来看，这个蓝筹股受到投资者的青睐。我们可以看到图一的话，整个的标普呢依然是在明显的上升的一个趋势。好，那么图二呢，我想跟大家讲的就是纳斯达克近期呢虽然出现了一定的反弹，虽然从低位呢出的这个高位到低位向下调整了接近20%，但是呢我们依然可以看到呢整个纳斯达克的反弹呢并没有说确认这个反弹呢已经形成，而且即将再度创新高，并没有确认。所以我们在一定程度上，大家投资朋友呢还要非常谨慎。那么同时呢，本周一呢，中文投资网，也就是我所在的这个公司呢，我也是他们的股东哈，也是他们的 CEO。那么我们今天呢，趁着这个机会呢，再度跟大家呢，讲述一下我们今年的这个好消息哈。我们首先呢，请来了我们前方记者，来说一下我们 CIX 业绩的情况。然后呢，我今天待会呢，还会有一个很好的消息告诉各位在收音机的这个电视上或者电视旁或者视频上旁的这些观众朋友，我们有一个好消息。来，我们看这一段视频。另外一家公司呢，看一下中文投资网交易代码为 CIIX， 这家公司今天公布了第三季度的业绩，显示出呢净利润达到了85.7万美元，营收达到了136.5万美元。截至2014年2月28日之前的9个月，营收同比增长了226%。截至最新的财报呢，中文投资网已经连续3个季度继续的盈利。该公司董事会表示将根据第四季度的财报状况，以及整个年终的表现，考虑派发股息给普通股的股民。这家公司今天呢虽然有小幅的下降，但是昨天我们看到股价是大幅上涨了11.41%，今天股价报在0.75美元每股，小幅下降了3.85%，今天的交易量是达到了4.6万。好的，欢迎大家回来。
那么刚才在新闻当中讲到哈，中文投资网呢准备发分红。那么我今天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各位在从就是电视机旁视频上的朋友，可能不是我们股东，或者未来也并没有想入股的计划，那没有关系。为了感谢各位 CIX 美洲华尔街的一个观众的朋友们这么多年来的收看呢、啊，我今天呢、啊、自己掏出腰包，掏腰包花钱呢给各位分红了。怎么分红法？我今天就给各位一个好消息，大家来看图三，这是一本日本蜡烛线的一个技术图解。什么叫蜡烛线？就是帮助大家、啊、怎么样去把握入场点和进场点。因为相对来讲呢，很多朋友呢对于这个股票的图形的分析呢都是比较茫然的。那么怎么样入门？我们今天有一个手册啊，只要拨打这个电话18009588561呢，我就会今天呢送出100份啊这个 K 线战法，就是说这本价值非常高的一本入门的手册呢，我今天就送给大家。怎么送？就是拨打18009588561，我们的在线的客服呢是在线的。那么很多朋友说，哎 Warren 真的还假的，你到底送不送啊？我说肯定送，但是你要留下你的详细的地址电话和电邮，以方便我们联系。那么今天呢，我给各位观众朋友，各位视频的朋友，各位投资朋友给出大家一个好的分红，但是呢我们仅限前100名的观众朋友，送完为止，到此为止， OK。 所以对你来讲的话，首先拨打18009588561，待会儿我们马上进入这个工商信息时间，在美国和加拿大的观众朋友呢直接拨打18009588561。好，感谢各位的收看，待会儿再见。好的，欢迎大家回来。那么刚才有很多观众朋友啊打电话来索取这一本入门的手册啊，那么我在这里没有噱头，只是有100份。那么如果观众朋友收到啊打电话进来，可能我们在发货的时候要需要一段时间，但是呢我们只接受前100名的观众朋友。那么由于呢我们现在碰到一些问题哈，就是很多观众朋友打电话打得非常密集，那么造成我们电话呢来应接不暇。我希望呢大家逐渐的打过来 ，OK。那比如说8点钟节目在加州的时间，8点钟节目结束以后呢，大家可以拨打这个电话，你只要把你的详细的地址、电话啊、电邮说清楚了，那么我们到时候呢就会送给大家。所以希望大家一定不要错过这个机会。热线电话呢是18009588561，请导播一定呢把这个电话呢写出来，希望大家一定不要错过这个机会。我们仅限前100名的观众朋友，送完为止啊！因为这本手册呢，在这个出版社里面呢，非常非常的稀缺，是关于日本 K 线蜡烛线的。因为最近有很多观众朋友啊，说一直跟我讨论哈、啊，你看啊、你们买的这些股票哈、啊，怎么样啊？我呢亏了钱。那么我给他看了一个图，从1块多一直到10块钱。这一个过程，那么你很难保证在这个10块钱当中呢，有些朋友比如说10块钱买的9块钱抛的就亏了钱，那么有的朋友从1块钱一直到10块钱就抛了很好，那么这个技巧到底在哪里？我想最重要的原因呢，还是来自于一句话，叫知识就是力量。所以请这个听众朋友、观众朋友、投资朋友一定要注意，赶快拨打18009588561来索取这一本入门的手册，这非常非常重要，是中文投资网除了真正发股息给自己的股东之外，还给 CIX 美洲华尔街的观众朋友一个最大的一个惊喜，也就是我们 Good Friday 的一个惊喜。是什么呢？就是拨打这个800电话，我会自己掏腰包来给大家买这个介绍手册，这样可以减少我的很多的负担。那么下面呢，我们将会介绍一下2只饮料概念股，因为3月份的股市啊，非常的波动啊，非常非常的大。但是这饮料股呢，依然是保持一个非常强劲的势头。首先，我们讲一家公司呢，叫 Southland Resource Company， 代号是 SLNR 啊。大家看这张图，这个股票呢，大家可以看到，明显这个股价呢，已经在历史的一个新的一个高点。那么什么是原因造成这家公司有这么高的一个 momentum 的一个向上？我们来看一个短片，
看一下这家公司是到底是做什么的。好，好，谢谢。Hi, I'm Christine with UNFI, and today I'm here to discuss products that will help get you up and get you moving naturally. Presenting Seelan Burke Energy Drinks, nature's own energy drink, coming in 5 flavors, original, blueberry, elderflower, raspberry, and ginger lime, Seelan Burke's drinks are natural health beverages with regenerative elements. They contain healthy sugar, naturally occurring electrolytes, minerals, and micronutrients.And they're still less than 60 calories. These sustainably harvested drinks are drawn directly from birch trees to you. It's like the drinks are your tap into nature. They are fresh, delicious, healthy beverages that will be sure to satisfy. Get going, get energized, get one of Seelan Burke's natural energy drinks, and get the most out of your day. Seelan Burke 在韩国已通过星巴克400多家咖啡门店销售，逐步渗透亚洲市场，其在美国已牵手获评东部最佳百货的 Wegmans 连锁店，开展一系列销售与市场推广活动。 Seelan Burke 是 Seelan Natural Resources 代码 SLNR 公司饮料品牌， SLNR 总部位于内华达州。好的，那么这家公司呢，现在已经和韩国的星巴克已经签约，那么非常可能这个天然的饮料呢，将会在很多地方呢获得在美国啊，在亚洲地区啊，将会逐渐放到星巴克上面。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股价呢，近期来到一个历史的高位，那么在12块多附近呢，是近期盘整的一个高位，而且最主要的是，这是一家非常小盘的饮料股，那么非常可能呢，这股票呢，虽然近期3月份出现了一个大的调整，整个市场，但是大家可以看图。这个图呢 ，SLNR 的图呢，都是在历史的一个高位，所以相对来讲，这个股票表现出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走势，是非常值得投资朋友在这个大的这个动荡的这个周期当中呢，寻找一个避风港。OK， 那么下面呢，我们请各位再看一个另外一个股票，就是前期我们曾经介绍过一个叫 DRNK 的股票，这个股票曾经一度呢出现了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波动，但是最近的一个跌势呢，给投资人创造了一个非常好的机会。来，我们再来温故知新一下这个 DRNK 公司的产品，他们是一种解酒饮料，而且和美国的蔡明志这个 billionaire 亿万富翁呢建立了一个合资的企业。来，我们看一个短片。NOHO 公司股票代码 DRNK 是解酒饮料的制造、营销和分销商。旗下拥有 NOHO 的 Hangover Defense 和 NOHO Gold Premium Lifestyle Beverage 产品。3月31日， DRNK 宣布与香港旭日实业签署合作协议，成立公司 NOHO Asia。 这份独家协议将允许 DRNK 在亚洲分销其功能性饮料产品，如香港、澳门、新加坡、台湾和中国大陆。旭日实业是全球第一大玩具生产商，其 CEO 蔡志明在福布斯杂志2013年香港50大富豪榜单中名列第13位。 DRNK 的 CEO 表示，与蔡志明先生这样成功的商人、旭日这样顶尖的企业合作，定会增强我们在功能性饮料方面的实力。好的，我们回来，欢迎大家回来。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饮料业行业呢，我们 DRNK 股价的最高来到1.6块，近期回到1.25块呢，是非常值得投资朋友关注的。特别是下周一呢，当股市开盘的时候，我希望大家呢继续关注在1.21块到1.28块附近的一个机会。因为这个解酒饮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市场，而且呢前期我们曾经放过一个片段新闻片，就是 CEO 接受这个彭博 Bloomberg 的一个采访，当时谈到这家公司呢将有这个10亿的营收的一种机会啊，1亿美金的一个营收的机会，对不起，应该是1亿。那么这个公司它现在的就是说它的整个 outstanding float 应该只有300多万，所以也是一个非常小盘的股票。所以我们今天跟大家介绍了两只股票，是 SLNR 和 DRNK。 那么希望导播呢把这个图股票代号放在上面。那么最后呢，来到节目的最后呢，我希望大家呢把握住这个机会。今天刚才在第一阶段我们曾经讲过，中文投资网由于第三季度的持续盈利，现在准备在第四季度时候呢，董事会考虑准备一次分红。那么很多朋友说，这和我没关系，我也不买中文投资网的股票。那么我相信没有关系，因为今天我们 CIX 每周华尔街节目呢将会送出一本日本的蜡烛 K 线图。
它是一个能够帮助你在低点买进，在高点卖出的一个非常通俗易懂的一本入门的手册。那么今天我自己掏腰包来买下100份这个介绍的手册啊，希望大家呢抓住这个机会，赶紧拨打这个电话啊，1800-958-8561来索取。那么我们的客服代表现在随时在线，那么请大家呢一定要注意，由于啊，就是说大家希望大家有次序的来订，比如说节目结束以后你可以拨打电话啊，那么如果没人接的话你还要再拨一遍，因为只有100份，一天只送100份。如果说一天有人说很多朋友10000份电话打进来，那么很多朋友也可能就是说我们要寄出10000份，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数目，但是我们仅限于100份前100名的观众朋友，是日本蜡烛线技术图解最新，是由著名的 K 线图专家 Steve Nelson 撰写。那么怎么样索取呢？是拨打1800-958-8561，然后获得这个就是啊，把你的地址，我们仅限美国和加拿大地区的，那么请你留下你的地址、电邮、电话给我们的客服代表。那么节目一结束呢，希望大家呢一定不要错过这个非常好的一个机会，热线电话呢是1800-958-8561，希望大家呢能够有次序的来订购。那我们电话是，再说一遍，是1800-958-8561。那么在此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因为虽然中文投资网这个业绩呢有非常大的增长，在一定程度上是因为大家的支持，所以我们今天呢也为了感谢回馈各位观众朋友呢，我们今天自掏腰包买下100份的入门手册，回馈给这些股民和观众朋友。如果你对美股有兴趣，如果你现在正在炒股，如果你将来有兴趣去投资的话，那么这本书呢是你茶余饭后枕边睡觉之前必读的一本书，反复的收看，相信你一定会抛在最高点，买在最低点。好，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我们本周五的节目呢就到此为止，也希望大家有一个非常好的 Good Friday， 长周末愉快，下周同一时间再见，谢谢。